我是人类，今天呢，我们要来拍一期拔刀剑生存啊。这期拔刀剑呢是一个模组来的。OK， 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。OK，兄弟们，我们对面有个村庄，我们过去看一看。这个村庄呢，里面好像是有2个铁匠铺，应该是。我们走过去啊。OK， 我们这里有个图书馆，我们先去挖一下图书馆的项目吧。解锁一下，我们这里也拿一下。这连锁真的很方便，直接把人家图书馆给拆了。就这边 ，OK。我去，这个图书馆直接一组2个木头啊！我去，非常现实。恶才7伤害，不要啊！我们合成一下。我把它全部拆了，加速一下。也是看到有很多，以后木头都不缺了。OK， 我们现在合成一下。这里。就先走了。对，这水匠铺。一会儿打一下铁傀儡。你好。换一下。对，那怎么会有压力板的声音？这里。好，继续探索一下这个铁匠铺。我操！啥声音？怎么了？现在顺便合成一个桶，合成个头盔。现在我们就有半套铁质装备了，快冒下水。干草捆。这边，这里有。
楚。在这里可以看到我们的武器非常的 OP 的呀，我们的武器。也是跟这几个熔炉走，一个火把，我装了一个移动光源，所以就可以拥有走哪就有哪，就走哪就有光源的应该。我记得应该还有一个干草捆的，搭上去看看。真的没有了。行吧，我在这里建个高炉再走。OK 啊，兄弟们，我们现在这里忘记加光影了。OK， 那加个光影吧，那就 OK， 光影加好了，我们调个时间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刚刚怎么有 him 的声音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神帝。然后呢，这段录音呢是我在刚刚拍完拔刀剑那个模组之后录的。因为呢，我当时在最后的时候听到那个音效，也就这个音效，我在其他抖音主播那里听到过，就是其他主播一有这个音效，后面肯定会出现一个 him 的一个人，所以我当时脑子轰的一声炸开了，我吓得我赶紧结束录屏，所以我就很害怕我的伺服器突然有个 him， 吓得我半死。如果我不知道这是不是 Minecraft 官方做的一个音效，如果有网友知道的话，可不可以来我的评论区告诉我一下？因为我很害怕。